嗨，欢迎来到今天的健康拆解。咱们今天得聊聊一个你肯定不陌生，甚至每晚都在发生的事儿——打呼噜。很多人呢觉得这不过是个无伤大雅的小毛病，甚至以为这是睡得香的表现。但说实话，这其实往往是你的气道在黑夜里发出的一级求救信号。咱们先来看个惊人的数字，1.5亿。没错，咱们国内大约有1.5亿人在受打鼾的困扰，这数字是不是够吓人呢？但更让人意外的是什么呢？在这个庞大的人群里，真正去寻求专业医疗指导的，连1%都不到。为什么差距这么大？因为绝大部分人根本没意识到打鼾到底意味着什么，甚至觉得这再正常不过了。真的，我们得马上打破一个超级常见的误区：打呼噜绝对不等于睡得沉、睡得香，完全不是这么回事儿。打鼾的本质其实是气流硬挤过狭窄气道时引起的软组织震动。你听到的声音越大，说明气道就越窄，憋得越难受。这可不是什么高质量睡眠的证明，这实打实的是你的气道正在挣扎，疯狂发出 SOS 求救信号呢。所以今天我们要沿着一条风险升级阶梯来拆解一下打呼噜这件事儿。我们会聊到第一，缺氧循环的机制；第二，睡姿和鼻腔引发的轻度风险；第三，肥胖压迫带来的中度风险；第四，极高危的睡眠呼吸暂停。最后，我们再谈谈怎么去科学评估。好了，直接进入第一部分，缺氧循环。当咱们晚上闭上眼睛陷入沉睡时，身体深处到底在发生什么？其实打鼾的朋友每晚都在经历一个非常隐秘而且特别折腾的循环。大家想象一下，首先气道变窄了，甚至完全堵死，接着空气进不去，身体就开始处于缺氧状态。这时候大脑突然拉响警报，察觉到危险，一下子把你给唤醒。不过别担心，这通常只是一种微觉醒，你自己可能完全没意识。随后呢，气道被强行打开，你猛地吸进一大镐气。最后呢，你接着睡，气道又接着堵。你想想看，这个缺氧循环一晚上可能要重复几十次，甚至上百次。这也难怪，明明睡够了时间，第二天起来还是觉得累得要命，对吧？顺着风险阶梯往上走，我们来到第二部分，这算是比较轻度，也是最常见的风险，主要和睡姿以及鼻腔有关，也就是身体结构和生活方式带来的影响。我们先看第一种，因为舌根后坠引发的睡姿型打鼾。这个原理特别好理解，你想人平躺着的时候受重力影响，完全放松的舌根就会不由自主地往后掉，这一掉就正好挡住了一部分气道。这种情况其实在体重正常甚至偏瘦的人群里挺常见的。它的一个最大特点就是只有在仰卧一平躺的时候才会打呼噜，换个姿势可能就好了。对付这类打鼾呢，好消息是我们通常不需要什么高科技设备，一些生活上的小调整就相当管用。比如你可以试着做侧睡训练，或者买个那种能把头稍微垫高个15到20度的楔形枕头。另外有个超聪明的网球法，我得跟你们分享一下，就是在睡衣后背封个小口袋，塞个网球进去，这样你半夜一想平躺就会被网球割醒，这就从物理层面上简单粗暴又有效地防止了仰卧，轻松搞定这种低风险打鼾。接下来风险稍微升高一点点，我们来看看第二种，鼻腔堵塞性。如果平时有慢性鼻炎过敏，或者就是感觉鼻子不通气，那身体没办法，只能被迫张嘴呼吸来代偿了。可是呢，一旦张口呼吸，我们的下巴就会自然而然地往后缩，从力学角度来讲，这就进一步挤压了喉部空间，让原本就窄的气道变得更窄了。针对这种情况，关键在于日常要做好鼻腔的卫生管理，像是每天用生理盐水冲洗鼻子呀，或者睡觉前贴个通气鼻贴，物理上帮着扩一扩。当然，尽量减少卧室里的过敏源也很有帮助。不过如果是长期的慢性鼻炎或者鼻部结构问题，听我一句劝，一定要去咨询专科医生评估一下，千万别在网上下买什么所谓的止鼾神器。好了，继续爬梯子。第三部分，中度风险，肥胖压迫。当体重的重量直接压在你的气道上时，会发生什么？这就是我们要说的第三种类型了，肥胖和肌肉松弛引发的气道压迫型。可以稍微自我对照一下，
如果你的 BMI 指数超过了24，或者是脖子比较粗，男生颈围大于43厘米，女生大于38厘米的话，脖子上堆积的脂肪就像是在气道外面套了个沉重的项圈，直接给气道施加了巨大的物理压力。再算上年龄增长带来的肌肉自然松弛，好家伙，双管齐下，你的气道在夜里真的是会变得非常脆弱，一不小心就塌陷了。所以说，想要改善这个情况，长期坚持控制体重绝对是重中之重。试着通过合理的饮食，加上每周大概150分钟的中等强度有氧运动，慢慢把 BMI 降到24以下，这能大大减轻气道受到的压迫感。另外，还要特别嘱咐一句，睡前最好别喝酒，因为酒精会让本来已经很松弛的咽喉肌肉变得更放松，进一步增加气道塌陷的几率，这可是得不偿失的。终于，我们来到了风险阶梯的顶端。第4部分，极高风险的睡眠呼吸暂停。第4种类型，也就是所谓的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第一通气综合症，大家常听到的 OSHS。要注意了，这明确属于疾病的范畴，和普通的打呼噜完全是两码事儿。发生这种情况的时候，气道在睡觉时会近乎或者彻底塌陷堵死，直接导致呼吸暂停。每次短的话憋个10秒钟，长的甚至能超过1分半钟。你想想，这早就不是什么吵不吵人的噪音问题了，而是真正的呼吸中断呀。所以，如果出现了下面这些危险信号，我们一定要高度警惕。比如，鼾声打着打着突然断了，中间隔着一段让人听了都觉得揪心的安静，然后猛的一声倒吸气或者呛咳。再比如，白天明明没干啥，却困得要命，早上醒来总觉得头痛，还有晚上总是频繁起夜上厕所。如果你或者你的枕边人有这些情况，这可是一个非常强烈的信号，提示你需要立刻去医院，让医生来做个专业的医学评估了。为什么我们一再强调专业评估呢？其实数据特别能说明问题。统计发现，在患有睡眠呼吸暂停的人群中，竟然有大约1半的人同时患有高血压。打鼾导致的长期夜间缺氧和心血管问题之间有着非常强的相关性。这绝不仅仅是睡不好那么简单，它可能牵涉到全身的系统性健康风险，所以听取医生的专业建议真的很关键。那么聊了这么多，第5部分咱们就来看看科学评估与下一步怎么做，到底怎么找准你属于哪一类呢？我们可以用一个简单的矩阵来总结一下今天的内容，大家也可以对号入座找找感觉。如果你只是平躺才打呼，那是低风险的睡姿型，试试侧着睡。如果你总爱张着嘴呼吸，那是中度风险的鼻腔型，得把重点放在鼻腔护理上。如果你 BMI 偏高，那是中高风险的肥胖型，健康减重就是最好的出路。但如果你发现有睡觉憋气的现象，那就是极高危的憋气型，别犹豫，马上挂号看医生。当然，很多时候这些因素是混在一起的，找出最主要的原因才能对症下药。如果你实在拿捏不准，其实现在网上有不少数字化的健康问卷小工具，填填年龄、BMI 和日常习惯，能帮你大概梳理一下风险水平。但是我们必须得清楚一点，这些小工具只是帮你摸个底的辅助手段，它们绝对不能代替医院里那种正规的睡眠监测，也就是我们说的 PSG。确诊这事儿还得靠专业医生。好啦，其实我们的气道每天晚上都在努力传递信息，关键问题是，当你在黑暗中沉睡时，你有没有在倾听身体发出的求救信号？打呼噜真不是个简单的习惯，那是气道在呼唤你的关注。评估一下自己的日常，调整生活方式。如果有任何疑虑，或者发现了刚才说的高风险迹象，积极点，去找医生帮忙吧。在最后，还是要给大家特别强调一下，本内容仅用于健康知识科普，不构成医疗建议或诊疗依据，具体情况请以医生面诊意见为准。希望今天的这期健康拆解能帮你拨开迷雾，找回真正健康安宁的睡眠。感谢大家的陪伴，我们下次再见啦。